就一咳就连着咳那么一阵儿，好像有的时候吃完饭之后咳的厉害点儿，是吧？吃完饭之后咳的厉害点儿。你吃饭的时候少喝汤，少喝汤。哎呀，他们说我喝水喝的少，我就多喝水。就怕他吃饭的时候他特别干了，他吃着费劲呗。他这个咳嗽啊，要吃饭以后厉害的话，有可能是食管反流啊，不一定是肺的事儿。你稀的多了以后就容易反流。一个是每顿吃少点，一个少喝点稀的，吃饭的时候啊，吃饭少喝稀的，平时多喝点水就行，是吧？啊，对，因为吃饭的时候你要喝稀的，第一个它容易稀释胃液，引起消化不良，然后再一个就是容易引起食管反流，然后它不能吃太饱了，吃饭别吃太饱，你可以多吃几顿，不能吃太饱。